来看台湾科技大学学校内底精彩博览会，今仔日开始，总共有135间的厂商去参加，是提供15,000个工作机会。要找差不多拢是电机还有资讯工程学系这学生，这嘛是台北规模第二大的校园内底精彩博览会，有吸引不少要毕业的学生啊，今仔日去问。虽然天气湿冷，不过大学生都真踊跃来到校园单位，虽坐落车过真资料，就是想要趁毕业进前先找到头路。大概30,000出应该就 OK 了吧？只要对新人培训有一些资源比较多的就可以了。如果给他22K，可能不会去吧？可是也不用到30K这样子。科技大厦这座是他组成工程系，也有电机系等系所的学生，大好也是科技业需要人才，所以这座出名半导体，也有电脑等大公司，拢来这找优秀的毕业生。我们一切都是依照你自己的擅长的研究领域跟你自己的 skill， 那对应到现在的产品线，还有在业界上面他们人才的需求的状况来给新的。台湾科技大厦校园找人才博览会在去展开，有135间供应链及优厂商参加，有156个单位提供15,000个课，是台北规模第二大校园找人才博览会。学校讲，因为有优秀学生，高一毕业就进入公司签约，业绩待遇都未歹。本身语言能力非常好，那并且他又是机械跟电机双修的，所以3年后就已经拿到这个十几万的这个待遇了。因为近期变好，真侪科技公司都找人才，除了提供未歹年薪，包括各项奖金，平均月薪有70,000以外，公司内部佫会进行在职教育，提升技能加技能能力，规划新产的管道，就是希望会当吸引优秀的学生来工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